最后的没有了了，这个是 final 了，没有了，就是这样子。我这个黑黑的呢，不是 chocolate， 就是那个 caramel 跟那个 brown sugar， 然后放点盐跟牛油，然后去煮，给它融化了，然后就这样子包，啊，香喷喷的。你们也可以这样试试看，也是不错的。嗯，就是这样啦。我就放在那个微波炉就可以了。那现在在等时间，给它发了，然后我就可以烘烤了。就是这样，烘烤大概时间就是温度就是200到90度，然后就是说25到15分钟，就这样可以了。加了20分钟不可以，你就放25分钟就可以了。我们再看另外一个阶段。